卖个少啊！流感爆发期，你家常听到这种声音吗？咳嗽没关系，但是重点是家里有小孩怎么办？老大感冒才刚好，结果又换小的来发烧，小的好了之后，结果换大的。我表达这声，你家也会这样吗？安尼就是要靠这台 RGF 环境净化器。它是市面上唯一一台可以拿得出台湾、美国、中国防疫技术认证的，可以灭活病毒的环境净化器。市面上大部分的清净机都标榜可以抑制病菌的功能，但是这个 HEPA 滤网它只能过滤毛发、细菌、粉尘这些物品，因为病毒是奈米等级的，它滤不了。重点是这个滤网，你如果都没有换新的话，粉尘都卡在上面，久了只是对环境的二次污染，对你没有帮助。这台 RGF 环境净化器是采用光水离子化技术，主动在空气中释放4种净化因子，填满整个居家环境，每个角落都不放过。这时只要有烟味、细菌、病毒等污染源进入这个空间，还来不及侵入人体，就会被灭活。讲那么多，你会觉得很悬吗？直接给你看 WHO 认证的4级病毒实验报告。COVID-19 好死，诺罗病毒好死，大肠杆菌好死，尘螨过敏源嘛好死。另外，我们也有做实验，把那个水沟里面的污水倒入细菌培养皿中，那一个放在一般的空气中，那一个放在 RGF 的环境里面。3天过后，一般的空气长满了细菌，但是 RGF 空气中的那个培养皿依然没有事，细菌直接被灭活了。别再怀疑了。就用这台 RGF 环境净化器来保护你的家人吧。